哎，这个是对不起，重录。这个是四十七啊。啊？哎，没有。没有哎，怎么办？有一二三四。你现在没有变出来，我们这样很难下台。好，那没关系。没关系。在默许。在变个魔术。全世界只有你觉得尴尬，对不对？我们一再一下那个气氛，你们就看，哎，这怎么办？好尴尬哦。 然后嘞，好，再一个魔术，错了，这个时候只有五雄真的尴尬。好，这个要用火来烧出来。啊，有要用火啊？怎么可能呢？那个里面没有这个数字，怎么可能会有？怎么可能？难道一烧就真的烧出这个东西来啊？如果这个烧出来的话，我名字跟着我现在一样念出来。什么东西啊？怎么不是一样？一样哦。好，来，那我需要一个特写在这边吧。好，让大家看一下。哎，一二三，哎呦！ 怎么这样子？Why？哎，是不是？哎，对，I don't know。掌声鼓励。来，请Maybe。你是一个很紧张的魔术师，哎，真的哎，好厉害哦！刚刚那些字呢？就烧一烧就不见了，你烧给谁啊？烧给我爸的朋友。哎，怎么这些字不见了？对啊，对。 好厉害哦！谢谢谢谢，所以这个叫做是 magic。好，厉害呢！哦，谢谢，掌声给他鼓励一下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任龙轩带来的自弹自唱情谊秀。 很强哎，可是这是我第一次尝试自弹自唱，哦真的，我以前没有练过。你这样，你也以后也会出唱片哎？对，而且他唱歌很好听哎。对，跟他姐姐一样是那种你知道甜甜的那种感觉。甜甜的，细细的，嗯，而且但是唱起来很甜美。对，跟你在戏里面的角色也还蛮像的。对，我在戏里面也是属于就是走气质路线的角色这样子。真的，哎，那你身上也蛮有气质的。对啊，他我觉得他还蛮有气质，但你私底下其实也是一样这样子嘛。其实私底下还是也是会疯狂，我说很多很多，跟你比谁比较活泼啊？他怕怕怕怕，他也很活泼，他比我活泼。
词作曲还不错，有在尝试，嗯，要加油，继续加油啦。下一位是，好，下一位呢，我们就来邀请我们的东城卫的修带来的电吉他才秀。
从小就学吉他吗？上次那个终极一家的时候呢，他就在这个节目里面就秀过。对啊对啊，东城卫嘛。在家里就是会一直在练习吗？会啊会啊会，每天都会练习。那你有组团吗？有有有。东城卫真的是一个乐团吗？你们真的是一起？在终极一家的时候出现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是从高中的时候就开始组这个乐团。所以你原本就是这个乐团里面的其中一员吗？对对对，原本就是乐团吉他手。那、什么时候会这个东城卫会跟大家见面呢？对。这是戏剧《终极三国》的原声带就有参与了哦，真的就有开始，所以你们平常本来就有参与作词作曲的状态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哦，真的是会的嘞，可是你演戏也蛮好的 啊，对啊对啊，我以为就是你是演员，然后吉他只是你的才艺，没想到你以前就真的有在玩 band。对，其实我是很久以前就有去玩 band， 很厉害啊。对，那原本的主唱是那个汪东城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对不对？那还是你们原本有自己的主唱？小鬼啦，我推荐小鬼啦，我也推荐小鬼啦。哎，不要推我干嘛啦？对啊，小鬼尴尬什么？没有，我现在在想说，他什么时候约小鬼练团？哦，是这样，私底下试一下。真的啊 ，OK 的，你就先唱你的单曲啊，就一起练。真的啊，真的啊，对啊，摇滚挂，真的。我们你 audition， 我可以参加你们的 audition。对，还是很尴尬。没有，我现在真的在想，哇，那要套什么歌？你不觉得我会唱歌是不是？不对，我知道你会唱。他们唱两句非常会。我唱给你听啊。真的不要吓到。对啊，唱不下去，是个 rock 的感觉。我对啊，是不是？什么意思啊？那是什么意思啊？那个字母一个 R 啊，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？那个。观众。哦，你看那个不是吃瘪了。哦。我才刚起步哎。哦，那一个嘿。是不是？什么意思啊？那是什么意思啊？那个字母一个 R 啊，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？那个杨贤宇的英文名字开头。是吗？是吗？啊！你要煮牛刀啊！不回答我？不是，那是 R 什么意思？啊，就是 rock 啊 ，rock 啊 ，rock 啊，不是杨丞琳的英文名字。不是啊，你们怎么想的？怎么可以去联想到那里去呢？我怎么知道？怎么会呢？还是你喜欢 rain？ 什么 rain？ 干嘛？你在找我身上有没有英文名字？对不对？你在找有没有 s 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奇怪。然后就顺便弄一下这个什么哪，对不对？怎么没有？你在想什么？我都知道。你看这个哥哥不要跟他联络。为什么要这样啊？为什么要这样子？不会吧？你今天也要耍刀啊？对，要耍刀，云舞龙刀。所以说，这也是你平常就有在练习的嘛，对不对？其实这个套路本来是一个比较传统的套路，它是功力的那种套路，所以它不漂亮。先呛名不漂亮。